猜猜里面是什么？我们先拆一个红色，是一个彩虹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骰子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爆皮葡萄。炮炸汉堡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曲奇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先把这个小贴画贴到手上，还有一个小哨子，有一个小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双色奶酪棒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自行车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吃骰子糖，先把这个糖针倒出来。吃这个红色的。